欢迎收看二分之一强，来到女人的殿堂。哎，小梁哥啊，你知道吗？我永远就是走在时尚最尖端，流行什么，我现在立刻就知道嘛。啊，那你最近有在流行一个很有名的拉面店，我们可以一起去吃啊。你是不是爱吃拉面？哎呀，拉面店嘛，24小时的嘛，我去吃过啦。你吃过了？好吃吗？哦，我跟你讲，拉面最重要的是什么？有拉面。不是，汤头。哦，好不好？没有面没关系。有关系，我又不是去喝汤。我那个汤头一喝下去 ，Oh my god， 满满大海的味道。哇，所以你点的是他海鲜拉面是不是？不是，我点的是最便宜的豚骨拉面啊。但为什么豚骨有海鲜拉面的味道？不是，我就吃豚骨拉面嘛，那我就吃隔壁吃剩的海鲜拉面的汤。好冷，神经病！外面几度？你有没有在看？真的，你那个干冰雪鬼我都觉得好冷哦。外面19度，你喷什么干冰？还是干冰要帮你隔水加热？不用加热，好不好？所以流行什么，问我就知道了。啊？流行跟你就是最远的关系啊。为什么呢？流行跟你有什么关系？那他们这些人知道流行吗？我想今天要来流行性感冒，他们可能知道。好啦。好不好？所以今天他们要来聊一下，就是说台湾在流行什么，为什么我们的外国朋友他们看不懂。对，所以今天我们也请到了现在流行什么，问我就对了，我就是时尚代表，欢迎台湾团代表，欢迎。当然流行是什么我不懂，这些看起来我都不傻傻，我们的联合国代表。每个国家都有不同的文化和生活习惯，台湾是个自由又求新求变的社会，今天要来看的就是究竟台湾流行哪些事物让老外看得都黑人问号了呢？我们今天来宾是不是有一位来错地方了？哪一位？就是从这个这边数过去第二位啊，数过去第二位，嘿，怎么了吗？他怎么了？这么流行，怎么了吗？而且挥手一定要这样子，公主挥。不是，因为你这件上衣充满金葱，我就对呀、啊，而且最流行的嘛，当季的流行的东西就要问这位专家啦，因为他有出了一本书叫《对了就美》，哦，他来说说看你今天这个是不是算 fashion？ 啊、哦，欢迎我们班伟老师，恭喜恭喜，又出书了。謝謝。其实今年金钟是有流行啦，可是搭配是很重要的。搭配不对的话就不是对，你知道对了就美，就要搭配对。所以呢，它至少有过关了。哦，谢谢，你知道吗？今年就很流行，就是异材质的组合嘛。你看它金钟配运动裤配高跟鞋，就是一个突兀。对，讲得太好了，还不去买书？真的，这书值得看呐。当然，突兀有时候呢，不对的人穿不对的衣服呢，就是对的，所以呢，也不能说它是错的。对，这套的概念就是负负得正。老师，因为流行是因人而异嘛，都不懂到底该开心还是？小郑，你懂的吗？懂。我们合作过，就是说听起来好像是称赞，但是其实你夜深人静仔细回味的时候，他在骂你。不对的人是什么意思？我刚刚翻了一下，里面好像是包罗万象哎。对，我这本书比较特别，就是现在的文字，因为现在。啊，年轻人对阅读是有一些新的阅读方式，用手机吗？哎，障碍我不敢讲，用手机。所以呢，我的文字就比较少。那里面很多 QR code， 就是你可能看完之后，你有兴趣，那手机一扫，影片就出来了。哎，是不是很贴心？这就是现在流行什么？哇，现在流行什么 ？QR code 我不知道。你知道 QR code 是什么 ？QR code 我怎么会不知道 ？QR code 是什么？是什么？可以买东西吗？还说流行跟你有关，很远。想变美，跟得上流行的朋友就要去买这一本、啊。就看这一本、啊，对啊，谢谢老师，恭喜老师。你需要两本吗？两本，因为以你的这个退流行的程度，什么退流行，好不好？今天好好来聊一下，什么叫做流行？你们有没有在台湾人身上看到在流行什么让你们很傻眼的有吗？我因为有时候看不懂网美拍照，这个到底是什么？很多女生都会一直这样子遮住脸啊。或是用那个鱼嘴啊什么的，有啊，因为怕太阳啊，太黑，反 OK 什么的，是对啊，反 OK 啊，是这样子吧，对啊，或是根本没有在看镜头，我觉得有时候我觉得啊，这个我完全不懂他们在照，他们到底在做什么，那我觉得这就是你不懂的地方，所以你的照片每一张看起来就是很抽用，就是很垃圾。你错了，我前几个礼拜跑去菲律宾玩哈，然后因为在海边有很多女生在拍这种的照片，我想说啊。
我是不是要跟着他们一起玩？那一直那是，然后后来我自己拍了一些非常专业的照片，什么照片？带出来给大家看，好不好？你这样逼他，他不是就会拿出来？我想，我们中计了，是不是？这个一定要看啊！你看，很美，有没有？没有。这是什么嘛？丁，他这是什么啦？不是吧？这只金鱼是最后死掉的吗？金鱼啊，是金鱼啦。搁浅是说搁浅在沙滩的啦，搁浅啦。啊，没有没有啊，还有一个哈。马丁准备哦，马丁。好，这个也很漂亮，你看。来带。哇，就是要把它推出海里面，要救它。我知道，我知道。绿蜥龟龟出关，绿蜥龟是。我知道嘛，因为你这张就是这个的前面啊，对不对？你就是往前爬的，爬了之后就搁浅啊。你是说还出来的是不是？不是啦。那你们觉得这两张不行哈？好，没关系，现在有一个，还是你自己觉得好有，就是超级好看。我在我 IG 又 po 这个，还有哦，好可爱，好适合你耶。我们到底为什么要花时间看你这些东西啊？而且这张你这张比例好差，到底想要表达什么？对。是吗？对，你是五五身哎，没有屁股很下面哎，没有，你不觉得就是把那些沙子放在腿上就是很性感吗？那个是要放在屁股上啊，那个沙子要放在屁股上。如果在沙滩以这个姿势，你们会改变什么姿势？把它推到大海里。如果你们自己拍的话，第一个你的角度不对，你不应该从你的最圆的地方肚子拍，你要从侧边给它那个线条比较好看一点。而且你的脚一定要出来，你的脚不能是被那个海水盖住。掉了，对，被切断。而且我们通常都是要向阳才会有光，你是背光，对，然后屁到哪里都背光，你屁股没有翘起来。你这张照片就是暗阴阳，又暗啊，又阴天啊，没有阳光啊，对，就背啊。尼克，以专业摄影师，如果你接到这个 case， 你会拒绝吗？可比分，你看好玩吧？你看，钱也是钱呢，拜托你会很好玩。所以，对，听到这个你就知道。选 model 是最重要，谢谢尼克。那你要教他，他要怎么样的角度拍啊？因为他整个这个有一点不带，当然有一点不带自然，但是比较夸张。要不然你可以慢慢坐路，你坐路的时候你拍照，然后也从比较低一点点的地方拍照。对，女生这个也是。哦，就叫他走到大海里嘛，然后还一直叫他走远一点，这样子走的时候再拍这样。哦，所以这个就是要怪我那两个德国女生的朋友们啊，对啊，因为他们都是他们帮我拍的啊。刚刚的是脚完全都被海水淹住，他应该至少要是这样子，哇，然后从这边拍上来，对不对？拉长。等，你可不可以先示范一个错误的，好不好？错误的，杜立的，杜立的，这样子。可是比杜立好很多哎。没有，因为你差别是他穿高跟鞋。对，因为我没有穿高跟鞋，你要踮脚。你的腿才可以，对，前面要踮起来。那正确版的嘞？正确版的应该是要这样。哇，这样腿力拉开，哇，有喂有喂，修长。所以你平常也有在这个研究网美拍？对啊，而且因为像你刚刚说那不看镜头，那就是制造一种文青感。因为文青就是觉得走到哪里，对，不看镜头。然后像遮的那种，就是我想要一种。就是不要太刻意的感觉，是吗？哦，杜立，你出来让调教一下。好，你要把脚放在前面，然后你身体要侧一半，脚垫出去，拉长，拉开，肚子收，挺胸。他要跌倒了，他一直这样扭腰，扭过来。我觉得没有，你脚要有点交叉。那他这张要怎么样调才好看？这张好像没有救了，回去跟你的海狮朋友们讲要这样子哦。日本王夫也有很多的特殊的 pose， 第一个是猫脚们的 pose， 这样。哦，猫咪啊，这样日本人觉得很可爱。那你教我们这样怎样？啊，杜立弄一下，要多可爱。杜立，你在抓什么？杜立。黑豹，是黑豹啊！我靠，你敢讲颜色哎？怎么了吗？我海狮而已，你黑豹，好豹，好不好？要回来做好。花豹可以吗？花豹啦，花豹，好。然后第二个是遮一眼的 pose， 遮一眼，啊，长针眼呐？没有。没有，这是那个遮眼，这是在日本男生觉得很有神秘感。哦，神秘感，有神秘感，那应该这样啊。
看什么？好像他不知道那个女生在想什么的感觉。杜丽，杜丽 ，Come on， 杜丽，杜丽，高倍胜脆配。台湾的猫咪不是这样，台湾的猫咪是这样，喵啊，喵啊，扁他啦。不知道为什么想揍你。台湾猫咪是这样子，真的。好了，好贱，就是很想揍你。我没有骗你，都救不了你。好贱，但是我想看你做一下台湾猫咪，哎，台湾的啦，台湾。你嘴巴在干什么？你嘴巴还好吗？嘴巴在干什么？我在做 pose， 连喷沙灰。被带你当舔下手，来，有可爱的姿势吗？不是这样子的，告他啦！那种不是这样吗？没有那种。对呀。哎，马丁，你脸洗得很好哎。啊，对啊，你还敢跟我讲？Hello， 大家好，喜欢我们的节目吗？按下铃铛，订阅我们的二分之一强 YouTube 频道，最新影片随你看，精彩内容不漏接。